马岗聚落地处山雕脚下，位于台湾的最东边，这里也是每年跨年迎接台湾第一道曙光的圣地。不仅有美丽的海岸，还有极具特色的石头屋聚落，以及独特的海女文化。近年来，因为土地开发的议题受到关注，有几位青年积极地投入地方守护的工作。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拜访这座迷人的小渔村吧。小村长今天呢，来到了这个台湾极东的小村落。看到我后面这个雷达站，你就知道我来到了山雕角附近。这个社区叫做马岗。这几年呢，有一些议题，所以让马岗这个地方呢，开始有一些能见度。那据说有财团把这个地方的土地买了一大半，然后要开发，让这个本来非常淳朴的小渔村顿时间有点不一样。而且我今天要来拜访一个，他不算在地青年，他是从外地来到马岗，因为这里的人文，因为这里的海，因为这里淳朴的小渔村，让他爱上了这里。那希望让马岗的美好的故事让更多人看见，我们就来拜访这位来到马岗的青年憨憨。你等我很久了哈。不会，辛苦了，这里有点远。你怎么会来到？来到马岗嘛，因为其实我们现在马岗这边啊，我们前面这条马路刚好是旧草岭环状线脚踏车的路线。那其实也是大概在2年前，我自己骑脚踏车，那时候下去这个渔村就觉得，这渔村怎么好像跟我平常以前认识的台湾海边很不一样？差很多。对，差很多，蓝天白云，然后那边海又很美，所以后来就参与了在地的一些志工活动。然后就这样因缘际会的一层又一层的，然后我现在就是在这里了，算半个马岗人了。对，我最近有个新称号，我蛮喜欢的，就是马岗新村民。马岗新村民。对，新村民。那今天就要麻烦你带我认识这个淳朴的小渔村。没问题。然后我们现在来到第一栋就是石头屋。这一面墙啊，我们都会说是马岗的王美墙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一整片石头的那个石头墙面非常完整。我觉得它的材质好像很珊瑚啊。对。所以其实，然后还有这是算什么页岩吗？还是什么？对，就是这边算是这边的砂岩。砂岩。对，砂岩，就是你可以从这面墙看得出来，这些石头都是就地取材。真的。而且它其实形状是很不规则的，因为就是捡到这样子的石头，然后就是慢慢的想办法去把它堆砌起来。这人家讲说叫乱石器。对，乱石器。那这样我们要先拍个完美照了。对，要在这里拍个照，要让。这种房子通常都冬暖夏凉。没有。没有吗？对，没有。其实。所以是冬冷夏热。冬天是蛮温暖的，但是夏天也一样很温暖。因为其实这个石头屋啊，它会主要有一个功能，它要盖这么厚的墙是要挡风跟挡浪，所以其实相对它的透气性就没有这么的好。它很厚，但是同时间它也很温暖，而且它会吸热，就把那些热源就聚集在里面，对，保留在里面。哇塞，海景哎，看得到，对，无敌海景，是无敌海景了。然后我们刚刚这样子走上来，其实就是可以看得出来，其实这边就是他们的那个防浪墙。那我们现在站在这个地方啊，就是我们其实从这个角度看，就可以直接看到这个港口。那现在看起来都是风平浪静，对。可是其实，在风浪比较强啊，台风季节，然后东北季风强的时候，整个浪会拍上来。对，那个浪其实就会拍上来。即使现在已经有一些漏洞啊跟堤防，所以那些浪还是就是很逼近这个村。所以其实可以想象，在以前没有这些防波堤的时候，那个浪是直接都会打到这些所谓的海浪第一排的房子。这也是为什么他们的房子的前面通常都会有一道这么厚，甚至是1层楼这么高的墙，对，防浪墙。走进马岗的巷弄间，韩恩告诉我，早期村民划地而居，并无土地权利的概念。直到有土地登记法后，地主出现了，村民们也很认份地缴纳租金给地主。然而近年来有开发商意图将当地开发成观光村，偷偷大量收购土地，
许多村民知道的时候，已经收到法院的通知，地已卖出，还被要求拆屋还地。那其实老人家通常说到这个，就会觉得，怎么会变成这样？而且我已经缴了这么多年的地租，就是你不但卖土地，还没有告诉我，然后现在还要把我赶走。对，所以其实当时也是因为这样子的议题关注到这个地方，是，对，然后后来他们就是开始想要用文资保存的方式啊，对，就是其实我们刚刚看的石头屋啊，其实都有100年以上的历史，最年轻的可能都有70-80年，对，那其实现在在台湾已经很少可以看到像这么完整的石头屋，包括刚刚的那些防浪墙，1层楼高的防浪墙，都是在这边的居民他们与海共生的一些很特殊的居住经验，对。那其实这样子的经验跟这样子的一个历史痕迹，如果全部拆掉了，太可惜了。对啊，未来的就是等于是说，现在的小孩其实完全没有办法想象得到，我们曾经有人是居住在这样子的土地上，用这样子的方式在生存。其实这是真的很可惜的一件事情。接着，韩恩向我介绍马冈独特的海女文化。在渔村，男人乘船出海捕鱼，潮间带就是妇女的工作场所。透过潜水采集各种海洋生物，深蓝的大海成为经济收入与餐食的来源。也因为熟悉海况及泳技高超，而被誉为海女。如今马冈当地的海女只剩下不到10位了。我在等你们的，你们好，你们好，你们好。凤交椅是吗？是凤交椅，我是俊成。韩俊成，你好。好，我自我介绍一下哈，我今年67啊，67岁了，从事这个海上这个海女已经有50年以上了啦。50年？我是这边13岁就开始，我这边土生土长的。在地人，在地人。今麦给您介绍，我真跟别人无同哦。我跟你听这个，古董了。现在我跟你介绍这些都是以前狗也是嘛有啦，不过以前是白乌体啊，今麦白体啊。今麦我给你介绍这个这穿的眼镜甲这头套这甲拢是现代。我跟你讲的50年前的时候是这种的眼镜。哇！这是家己做的啊，这是牛角做的啊。这你家己做的？现在也是古董的，迄像阮爸爸因做，我袂晓。这都是正样我都查。你每一年拢爱，对不是？较早阮即马是用这种头套对。以前不是，以前是用迄个咱的面巾，直接就夹在后壁来，然后这个就挂落去。这哪会防水？伊会防水。伊这每一年拢爱用迄个淡仔胶无？淡仔胶迄个油定定嘛，你就去烘油，迄个软安尼食啊凉。黏落，伊才袂漏水，不会漏水。这即摆是无咧用啊。这个太酷了！我是给人介绍，这是50年前的以前的挖镜。40-50年前又是用这个。然后阿姨说这个是用牛角。这个是牛角做，现在是有的，即摆可能无人会晓开啊啦。这支嘞？这支是鹅肚。什么？就是冻石鹅的，石鹅鹅肚啊，这开粉机啊这支嘞？这支是我讲的，这支就是满紫菜。紫菜，这是冬天冬天拔紫菜的，紫菜我们去了摕卡粉机去嘛，对不？伊一定用手咧淋板伤慢啊，若较无油的所在用手板啦，若较油的所在有就用安尼敲，安尼敲，半挂球安尼敲，若要念则苦咧念，若要敲就是安尼敲，迄若这个爱到迄个11月份才有，即摆无，阿姨，我是不是有机会跟你带来去海边啊？好啊，我找咱来去海边。所以要变装你们就换装。现在换装完毕了，然后我们就要跟阿姨一起到海边去看看。下海去。阿嬷平常下海去寻宝。平常工作的地方。那我们现在都是大潮才有下水，因为平白白就是去办吼。你小潮其实你味伤深嘛，唱伤深你加忝。那个大潮了以后大潮退下去的时候，本来水要那么高，我们就退潮以后剩下那么低，是不是比较不会那么辛苦？台湾的海女跟日本的海女其实也比较不一样，刚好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因为日韩的海女，她们就是真的是深潜、自由潜水的专家，她们通常都出海，一群人出海，然后下潜就真的是超过10米那么深。我们这边的海女是为了贴补家用赚钱。对，就是所以其实只有在海平，就是海食平台上面，这里有个石头，
这个石头我们都是从这边下去的。阿妈，你闯喽。下来哈。好。阿妈现捞的海胆，花菜，还有个大中小花。阿妈说这个是中花。有考虑转行吗？哎，可以哦。小村长来兼差。好厉害哦！你看，还没有捡过这么多，那个是深海才有，那怎么会跑出来让你让？哎，他今天特意让你出来让你，是可以让你捡。好螺、翠螺、石花，石花是阿嬷捡的。哦，这个好大颗。有的更大个啊！照片。你嘞，我会照你个鸡窝条。我们刚下海去捕捞的这些，算是什么海生物？海生物对，螺贝类。螺贝类，然后我们就来到树旅这边来做一下简单的调理啊，因为他们有卖精酿啤酒，我们就可以当下酒菜。加菜喽！耶！我也实在等太久了，那个从早上下海，然后捕捞上来，刚刚简单的穿烫之后，对，然后另外2杯这个特调的饮料，这个是凤梨冰茶石花冻。哦，好，那这杯呢？这杯是我帮它取了一个名字叫脾气好好，就是喝了之后脾气会很好。真的吗？因为它其实就是有一点点酒精，喝了之后就会开心。那有的人喝了酒会乱。哦，所以只有一点点，对。但是这2杯都是石花冻去调的饮料。哇，这个真的是史诗级的螺肉，好香哦！应该是一个对很香，应该很香甜，因为就是真的。我们要不要切一半？我觉得要赶快你去拿个刀子来，不然我自己一个吃掉就太可惜了，真的是。我们通常就是不鼓励游客来做这件事情，主要是因为我们不太确定他们是不是知道什么东西可以吃，然后跟怎么料理，安全性对，是一个安全性的问题，对，然后再加上因为这都是也是阿嬷的生财工具啊，对，所以我们就是希望游客来不要滥采这样子，可以捏一下。你从内脏下手，很厉害的。这硬的地方。可以先吃这个啊，然后我再来一口这个。对。凤梨冰茶的。QQ 的。对，那其实我自己也有推出一个产品，就是极东物产，就是石花菜。我们今天就简单的来开箱一下。好哦。对，其实这个袋子是大家可以再重复使用的袋子。然后这里有个小吊牌，这个小吊牌是非常重要的小吊牌，因为背后有 QR code 教学吗？教大家怎么煮这个石花冻，太可爱了。这是大概是25克分量的石花菜，然后大概用就是一般家庭的那个小锅子，用大概1.5公升的水去煮。那其实大家也不用捞，因为我有帮大家准备一个小的过滤袋，就把石花菜弄湿，然后装进这个过滤袋，然后丢进那个滚的。已经煮开的开水里面，然后再让它继续微滚，大概刚刚说40到50分钟左右，然后捞起来放凉，它其实就会变成石花冻。这么方便？对，而简单。很简单。对，它其实因为它的口感其实就会像爱玉，然后就是果冻嘛，然后大家就说因为真的爱玉就是从山里面来的，那就是海里面。对，这是海里面来的，然后因为爱玉要搓。对，这个不用，就是大家就是要把它放在袋子里面，然后丢进去煮，基本上只要等它煮好就好了。那除了你，年轻人在马冈，还有其他的年轻人吗？其实有我算是比较新的，就是其实我的这一间空间的合作伙伴就是27号咖啡馆的老板。对，等一下你们也可以去喝咖啡，就是在这边其实刚好吃这些凉凉的啊，然后等一下可以去喝一杯咖啡，换换那个心情。韩哥有跟我介绍。他说马冈除了他以外，还有另外一个异地青年来到马冈这里创业。
那我们就来拜访一下马冈27号，据说是一个极东咖啡馆哦。哇，嗨，老板你好，嗨，老板，我是俊成。好，据说你们的咖啡馆是什么？极东咖啡，为什么叫极东？对，因为其实有客人最早之前，我们并没有说特别去针对这个极东这2个字。那后来有客人就喝了咖啡之后，他在他的脸书上面就打卡，写了我今天来台湾最东边喝了一杯咖啡。哇塞！后来就触及到我们的内心，对我们台湾最东边的咖啡，就后来就把这个 slogan 把它弄出来，放在路标上面。太酷了！那你们会很担心马冈的开发？会。怎么看这件事情？以现在我们来看马冈的风貌，对，然后还有游客来到马冈的反应，我觉得保留现在的原貌是最好的。对，你有保留度假村的那种观光模式，你有保留原有风貌的观光模式，这样所有的观光客来台湾玩一圈，他才会觉得内容很充实。但如果说你在北部玩一样，南部玩一样，西部一样，东部也一样，那我到一个地方去就好了。这就像人家讲说台湾老街夜市化一样。对啊，对，就都一样。所以观光产业会没落，就是因为到处都一样，所以我就不需要去那么多地方，我就去一个就好。听说你们最近在做那什么海女的培训？这是什么啊？什么意思？海女助教的海女助教的培训，还不敢说是海女培训。其实当初一开始是当地的一个叫江文平大姐，对，她就在一次的文资审议上，她就提出来，她说她刚从韩国回来，她看过韩国的海女，然后看过韩国那边济州岛的这些石头聚落，她认为呢，韩国的海女跟石头聚落根本就跟马冈一模一样，对，那凭什么人家是海女文化，那我们都没有，对，然后后来就是我们就开始去 Google 啊，甚至我们自己掏钱，就是也飞到韩国去看那个海女，然后回来之后我们发现就一个共同问题，就是不管日本、韩国还是台湾，所谓的海女文化其实都已经很式微，为什么？因为性别它压缩了整个职场的空间。因为海女就一定是女，对，要不然就叫海男就好了。以后叫海男女，就是都可以。可以叫海博士啊，因为他们对海都很了解。对啊，所以说，那后来我就想说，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把海女的这个职业传统就是延续下来？就其实一开始会觉得说，这么辛苦的工作，谁要来做？结果一把那个招募的简章发出去之后，我们要招募6个。结果来了快200，哇！对啊，6个，然后来200。台湾的女生真的是很猛期待真的有一天台湾的海女能够传承下去。对啊，真的太棒了！我今天这个咖啡，然后跟蛋糕都非常非常好吃，很推荐大家来到马冈的时候，来马冈27号，然后来给博轩他们支持一下，真的有很棒的文化。然后也可以带导览嘛，对不对？导览的话，目前就是说我们三貂角文化发展协会可以预约，对，可以在线上跟他们预约。好，那下次见哦，希望下次来这样。谢谢，拜拜。今天非常非常的开心，来到台湾极东的马冈渔村。那在海岸人的介绍下，让我认识了在马冈的海女凤娇阿姨，她非常的可爱。在她的带领下呢，我去到了这片大海。跟他一起下海去捕捞一些在他们经常会采集的这一些贝类。我觉得这个海女的文化正渐渐的在式微中，就像这里的石头屋一样，急需要更多人去关心，也需要有人投入。所以后来在海恩他们共同去策划了一个海女培训的活动，我真的觉得太有意思了。不知道有没有海男的培训，下次我应该要来报名参加。而且我可是凤娇阿姨认证过的海男，希望下次如果有机会来到贡寮，来到马冈，你一定要认识这2个用心的年轻人，去跟他们点一杯咖啡，喝一杯冰冰凉凉的石花冻，藉由他们的嘴里，藉由他们的带领，让你来认识马冈，而不是一个过客，就这样走过就离开。小村长下次要带大家去哪里呢？请继续 follow 我们的频道。台湾有更多像韩恩博轩这样用心努力耕耘蹲点的青年，值得大家一起去探寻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